吃了几十年的绿豆大米，这种做法呀还是头一回见，无油无糖，营养价值超级高，口感软糯香甜，你不管是当早餐还是当零食都非常的不错。绿豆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是难得的天然好食材，跟大米搭配在一起，科学又营养。先用山泉水给它清洗干净，我这里用的是100克的绿豆和100克的大米。我们给它洗干净之后呢，给它浸泡1个小时以上。待会搅的时候啊，更容易搅碎。泡好的大米一捏就碎，然后把绿豆和大米全部放进绞肉机里面，再打入2个刚毕业的蛋，加1瓶孩子喝剩的纯牛奶，搅打成细腻的糊状。打得越细腻，口感就越绵密。打好的米浆里边加400克的普通面粉，1勺酵母粉。先用筷子搅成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不粘手的面团，不用醒面，直接移到面垫上，给它擀成大大的薄片，然后撒点孩子爱吃的葡萄干和坚果碎。像我这样从一边卷起来，稍微给它搓紧实，再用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小段。家人们，刷到了那就是缘分。如果说你也喜欢的话，能不能点个小红心，或者是谢谢2个字鼓励一下呢？辛苦大家了。切好的绿豆卷放进蒸锅里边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先醒发到2倍大，再把水烧开后计时15分钟，关火后焖5分钟才不会回缩塌陷。这样做的奶香绿豆卷，蓬松暄软，口感绵密细腻，满满都是绿豆的清香，不用放糖也能吃到甜味，营养又健康。喜欢的话，你家里边谁做饭的，你就发给谁。